哦，什么揪出来安怎啦？啊，是要安怎？什么娘咪？什么大？什么乌白？哦，我这句话，我感觉足侪人足爱讲这句话。我认为这句话真足白烂，足白烂的啦！我听起来有够白烂的啦！尤其对高二嘴讲出来，我感觉白烂中的白烂。那个高二粉，谁蹭谁热度？谁蹭谁热度？懂欸，我懂你们这些人逻辑在哪里欸？最近我觉得很有趣啦，我觉得大家开始醒过来，开始都在讲高二这个人。我今天我不知道这部影片，你高二还是陈义伟？到底会不会看？啊，你是都说馆长的影片，我们都看了三遍，看了很多遍。你是阅读障碍，还是直播阅读障碍，还是影片阅读障碍？哦，你们确认哦，所以你在做一支什么道歉影片？你要叹气就叹气，你从头到尾我嘛，让你安尼啊，你要安那就安那。但是呢，我为啥不会懂呢？你应该要了解这个点。啊，你一开始说什么？你要开战嘛？唔当丢啊！你做外久的 YouTube， 咱就正外久。啊，第二咧，咱咧做网络的，足侪少年人看。哦，你若看关帝，我咧恰哩恰咖呢，讲话粗干辣椒，真正是感觉阮是流氓。我来强调，我唔是流氓。我嘛甲大家讲，唔当做流氓，做流氓无好买啦。999的，唔是去乖，就是牺牲掉，都是去用利用的，一个做大个尔啦。现在的年轻人，我当初嘛是叫做黑道崇拜症，结果事实证明我错了，我浪费我那差不多七八年的光阴在那里。不要有黑道崇拜症，你看到每一个出来。做网络的人，他以前混得很怎么样？为什么现在都跑去做生意？为什么嘛？讲到拍天啊，啊剃头，真正以后你有啥会做生意？就是剃头无了死嘛，真的要赶快转型呐、啊！你去看高二的东西，他都影射什么黑的白的，他认识很多。你袂真正在遐咧看啊，真正你袂真正是甲咧吐啊，你吐甲白啊，啊是安那？啊你强调这是安那？是要叫这个少年呢？看你这个少年呢，拢去佚佗的哦，真正佚佗无了事啦。今仔恁大家有看观众的影片，我真正甲恁讲，你唔通啦，到尾啊，真正就歹谈的啦。啊馆长没有什么大哥，我后面没有大哥，后面也没有什么金主。我们所谓的大哥，是真的是在社会上他有一番成就的人，我们才可以叫他大哥。那私底下有我有没有认识一些？老实讲，当然有啊。我不会把他拿出来，会害他啊，害死他、啊。但是真正我们叫大哥，常常在镜头前面敢说大哥的人是什么样的人？啊，柯文哲嘛，市长级的嘛，啊，陈其迈、侯友宜，或是王定宇，人家真的是有一个分量在社会上。那叫老爸的，当然就是郭台铭嘛，台湾人最想要认郭台铭当爸爸。什么揪出来安怎啦？啊，是被安怎？什么娘咪？什么大？什么乌白？哦，我这句话，我感觉足侪人足爱讲这句话，我认为这句话真足白烂，足白烂的啦。我听起来有够白烂的啦，尤其对高二嘴讲出来，我感觉白烂中的白烂，什么白的。我也认识黑的，我也认识去顾伟，我写的就爱就北兰。我要讲多久？哦，狗粉来，我要针对他多久？我跟你讲，我要针对他多久就多久。我粉丝爱听啊，你不爱听，你可以转身离开嘛。但是一定要去恶名昭昭电商买个东西。但是我粉丝爱听啊，我送啊。哎，当初你做我鸦片的时阵，你拢没信我。现在啊啦，完美完输人啊，输啦，古我鸦片的古我坑啊。跟你讲，哦，我你弟弟干妈要痛啊啦，我送啊，啊无要啦，我欢喜看怎啊。啊，不是社会事，啊，不是乌的甲白，啊，即摆是咧足可怜的哟啦，即摆是用念者足可怜的哟啦，无要紧，你若讲你哭啊，无要紧，你甲我管讲嘛，阮有先纸，阁有一寡库存啦，阮家己公司咧用，我寄一寡互你嘛，切只嘛晒嘛，男人不是不哭，只是未到伤心处，哭一下嘛，那无要紧，我就爽啊，你看一万外人看，嚯、哦，我好爽嘞、欸，安尼啊喂，流量密码嘞，恁爸今日就是要来气我死啦，你让我过啦，吹针，那是我今仔先甲你骂的，你得要把裤来哦，什么？也不是啊，头前拢放你鬼，啊你今麦是安那，我你不要那安那，啊我今麦安那就袂当安那，你的粉丝赶快来，我尊重粉丝，但是你讲的逻辑在倒位，你的逻辑在倒位，哎、欸、你现在干嘛一直骂他，你现在干嘛一直骂他、啊不要骂他，你骂我啊，哎、欸、你啥物，我嘛无搞嘞，话吹尔，你都袂动的啊咯，啊袂够话短呢。还袂到老话天呢，热人还袂到呢，后壁还有诶啦。照三等我咧讲，你出什么影片？恁袂跟我咧讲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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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呵，哎呦，哎呦，哎，哎呦，哎，哎呦，过了后袂讲话啊，你看，哎呦，过了后袂迄落啊，你看，你们照三等甲你修理，为啥？看你袂爽，看你袂爽，你听有无？啊，为啥看你袂爽？你家检讨。重点来啊，我毋是林千亿啦，你当作我林千亿哦，你要饲个饲哦，你要赌个赌哦，我管定呢，我定啥？你知无？管定就。玩家玩大汉的啦，叫啥顿玩的啦，吵架王，啊，过来，法院认证的，台湾目前为止妨碍名誉之王，妨碍名誉罚金上悬，恁爸啦，你也惊哦？我再次强调，馆长靠什么赚钱？如此下流、龌龊、肮脏、恶心，没有水准，无水准，你知道？规工咧，还有专门被告，并不是什么正义人士，正义哦，以前的馆长一亿留言还是说，馆长就挺年轻，我挺你们。
我跟林千亿，你把我拼盘，林千亿跟你老爸呢嘞？我不是挺林千亿，但是我跟你林家门很快帮助嘛，一个行啦，下骹嘛一个行啦，那不要去认真看待为什么今天馆长会生气？你可能人林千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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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林千亿。你切你老爸哦、喔，安尼我来甲你游戏，去游戏，去甲你中风要冤家哦、喔，你等去认真呢啊，甲来个冤，买了家己出来，做大个人家己出来甲冤家，是不是？